老师来了，老师来了，大家快坐好啊！起立，老师好，同学们好。高考已经结束了，今天是我们的最后一节课。老规矩，来对个对子嘛。好，那我祝考生等到鱼跃龙门日，红光满面，拨云见日，八方来贺。那我祝待到金榜题名时，黄袍加身，戴帽成人，工地集合。试卷到手一点不怕，解答题两算，淡淡又小心。我高考临头十分紧张，准考证一看还好是大三。而我语文仿佛鬼才，想也不想作文题目解。我数学如有神助，看都不看，奋笔疾书解。好家伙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数学妲己？啊，白翁听闻青蛇入水中游，到似真龙。老鹰看见风筝在天上飞，说是只因。啊，我喜欢听摇滚，脚踩皮鞋看日出，短发半路感觉非常酷。我热爱喊酷辣，手拿麦克唱黑怕，长发一梳 cos 董明珠才酷啊。啊，唐僧西行遇四大妖，来解关齐声，两只黑熊两只黑狮，僧道四大妖心黑，猴子都有见，两小儿变斗问其故，一个太美一个太酷。子曰两小儿变态。我受不了了，那五样兵器对抗联军，刀枪急棍棒，那四种元素送给对象，给尼达姆葛。哇操，这简直让工整他妈带工整去考理综啊，他妈工整到泥太美。天空是微蓝色，窗外有千纸鹤。切，都什么年代了还在搞传统对对子，早就过时了。啊，没错，观众早就审美疲劳了。这次我的上对是一首诗啊，这道题太难了，你可听好了。听铃声响起，催促着收卷，收拾好课桌和同学互道明天再见。窗外变得喧嚣，夏蝉开始打闹，我却茫然地找不到明天如何再见。高中就三年，疫情战三年，课前的早读仿佛还在昨天，成堆的习题梦里反复出现，食堂饭菜带着热浪恶心发酸，三五个同学围着我不敢说话，自愿的活动不去就会被孤立，分配的校服要的是天价，临别了还记不清同桌的模样，草稿纸上写满了他的名字却没有答案，还没来得及挥一挥手就告别了青春，没来得及拍一拍肩膀我们就走散，从此跃入人海，各有各的风雨灿烂。我会成就自己的理想，还是成为人海中的千千和万万？为什么青春满是遗憾？哎，我相信现在肯定有很多同学跟我们一样，对未来充满了迷茫和不安。哎，你看这满屏的弹幕都是有才，这下对可不输定了嘛！我在座同病的小伙伴，高考的考试通通超水平发挥。哎，等等，这两个月为了想这个对子，我头都秃了。也还有很多话想讲，因为只有把上对和下对结合起来，才是我们想要表达的完整的对子。看木棉飘下，潇洒的远去。整理完书本和老师互道今天分别，教室变得安静，春风不再凝冰，我却茫然地找不到明天，总想再见。高中就三年，我们在一起三年，晚间的自习似乎还在前日，满意的欢笑梦中如约而至，门口的大爷向着少年挥手微笑，四五位老师目送我泣不成声，毕业的聚会说着一定常联系，分配的校服也变得珍惜，同桌的你把饼干偷偷分我一半，草稿纸上写满了他的名字就像是答案，至少要挥一挥手再告别了青春，还来得及拍一拍肩膀我们再走散。既然青春总有遗憾，那就让青春的秘密留在青春，只管向前跑，少年不必回头，同学前程似锦，明天你好。长大以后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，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愿美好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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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你的三连就是我最大的动力，投币过十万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起立，谢谢老师，老师再见。